艾拉的攻击迅猛精准，跳起后瞬间用锋利的牙齿将圆驼锁喉，动作干净利落，一击毙命。他快速地将猎物拖到隐蔽处，上百公斤的圆驼肉足够他享用1个星期的了。但前提是他要能守住这份大餐才行，毕竟她还是个流浪的大姑娘，这里并不是她的地盘，只是个临时的饭堂。艾拉抬头看着不远处空中盘旋的安第斯神鹰，意识到或许自己已经暴露了。夜幕降临后，一只强壮的雄性美洲狮突然出现，它已经跟踪艾拉很长时间了，新鲜的肉香味儿馋得他口水直流，终于忍不住露面了。他开始虎视眈眈地走向艾拉，雄性美洲狮的体型和力量都远超雌性。年轻的艾拉别无选择，要想活命就得避免和他正面交锋。于是他无奈地把猎物拱手让给了这只雄狮和盘旋的神鹰们，然后转身溜之大吉。艾拉一路向南，她想起了自己的出生地，决定前往母亲利亚的地盘去看看有没被新的领主占领。2天后，艾拉已经跋涉至出生地的临近山谷，而她故意留下的脚印也很快被同类发现了。一只年长的雄狮，体型比他大1/3，是这片领地的统治者。他闻着雌性信息素的气味，发现了艾拉的脚印，并拦住了他的去路。艾拉亮出了和他一样锋利的牙齿和爪子，警告他最好温和地接近，或者根本就不要靠近。没错，他到了雌性美洲狮最幸福的阶段，正在择选佳偶，准备进行生命中第一次试婚。尽管很多独居的大型猫科动物在求偶时交流不畅，但它们总有办法找到共同的猫语，最终达成一致，为爱鼓掌。在接下来的几天里，他俩又为爱鼓了数十次掌，从起初的犹豫和谨慎，到变得越来越熟悉，最终沐浴在爱情的幸福中。在短暂的时间内，他俩会形影不离。1周后，艾拉用非常温柔的言语与伴侣告别，而这只庞大的雄狮则会化身为隐形的护花使者，默默地在暗处守护着艾拉和后代。即使他们会保持距离，可能一辈子都不会再相见。这也是艾拉计划的一部分。她利用雄狮强大的保护，得以安心地回到自己的出生地，结束了四处游荡的生活。转眼到了9月底，南半球的春天逐渐来临。艾拉蹲坐在儿时熟悉的洞穴前，看着回来的驼群。他发现这些美味的猎物数量明显比以前翻倍的增多了。圆驼已经注意到领地的统治者又回来了。自从交配后，已经过去了4个多月，年轻的艾拉性格逐渐变得温和起来，她的皮毛也变得更有光泽和质感。就在前往狩猎的途中，艾拉发现了一具被啃食过半的圆驼尸体。对艾拉而言，这无疑是顿丰盛且免费的佳肴，她毫无抵抗之力。毕竟她自小便习惯了以腐肉为食，度过了那段最为艰难的时光，从曾经的孤儿变成了今天充满活力的独行靓女。艾拉啃食了一口驼肉后，发现它异常新鲜，于是他边吃边警惕周围随时可能出现入侵的其他同类。在山坡上，猎杀了这只圆驼的美洲狮突然现身。这个猎手正悄悄接近，意图夺回他的猎物。
是一只年轻的雄狮，而不是艾拉以前那只庞大的伴侣。当这只年轻的雄狮走近时，它的身躯明显要比艾拉大上了一圈，肌肉线条分明，显得非常强壮。如果打起来，艾拉肯定会被它暴揍。聪明的艾拉回头瞥了雄狮一眼后，也非常清楚这一点。他的小脑袋瓜飞速转动，决定采用心理战术。于是他干脆转过身去，完全无视了正步步逼近的雄狮。一脸困惑的雄狮对这种行为感到异常不解。尽管这只圆驼是他不久前捕获的，但他竟然在向艾拉请求能分享这份猎物。在野外，两个陌生的成年美洲狮相遇是极为罕见的，因此他们很难有机会练习如何应对这种紧张的对峙局面。艾拉让他一起食用猎物，这无疑是一个明智的决定。那只在暗处默默守护的老雄狮终有一天将不得不放弃他的领地，而这个年轻的雄狮可能会接替他的地盘。到那时，也许他会成为艾拉的下一个隐形保护者，但那是未来的事情。共进餐食不久后，艾拉就厌倦了他。这只已经被拿捏的雄狮被艾拉的几声怒吼就赶跑了。但奇怪的是，艾拉也没有彻底清理完猎物的骨架就匆忙离开了。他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做。2年前，母亲利亚在这个洞穴中迎来了艾拉的诞生。转眼2年后，艾拉也在这个充满意义的洞穴里重复了他母亲当年的奇迹，顺利地生下了4只幼崽。小家伙们已经1个月大了，现在每天除了玩耍就是等妈妈归来。小美洲狮的存活几率并不高，通常只有1/4的新生儿能够长大成年。如果小家伙们想要茁壮成长并在这个世界中生存下去，他们就必须竭尽所能地从母亲那里学习各种生存技能。对于艾拉这位年轻的美洲狮母亲而言，此刻既是她生命中最艰难的时光，也是她最为幸福的时刻。为了自己和幼狮的生存需求，她必须频繁地去狩猎。小幼狮们远远地注视着母亲的每一个举动，他们已经悄然领悟到一个秘密：每当母亲的尾尖开始不自觉地紧张抽动，那便是母亲在评估环境、判断时机，并在脑海中默默演练捕食猎物的场景。正如往常一样，安第斯神鹰始终紧盯着这片山区中最强大的猎手。作为天空与陆地上的各自统治者，他们之间存在着一种微妙的相互依赖关系，利用彼此寻找到食物。艾拉全神贯注地盯着猎物，正在确定要攻击的目标。4只上课的学生正专心地向母亲艾拉学习，如何利用空气中弥漫的粪便霉味变化来判断风向。在狩猎时，美洲狮若能逆着风向前行，猎物便极难察觉到它的存在，因为其气味会被风吹向远离猎物的方向。同时利用植被和地形隐藏身形，艾拉很容易就前行到了山脊上，一只落单的圆驼身前。最后发动攻击的位置和时机也至关重要，这需仔细观察地形，掌握每一处细节，以便知道在哪个岩石边缘将猎物逼入绝境，提升狩猎成功率。艾拉将祖传的美洲狮狩猎秘籍传授给了他的幼崽们，帮助他们在以后独自闯荡江湖时不至于天天饿肚子。时机已经成熟，艾拉随即开始猎杀。
一道长长的铁丝网墙拦住了艾拉的行动。今天，美洲狮的世界已被人类的活动所严重限制。它们的未来不仅依赖于从母亲那里传承的生存智慧，更在于人类是否愿意为它们保留足够的生存空间。这里是灵动自然栏目，感谢您的观看与支持。